师傅这酒壶质量真不错，还能变形，这算封主令吗？能不能报？能报，马上报。沈卓越，你果然还没死心。既然你要护着这个野丫头，那就别怪我按规矩办事了。去安排下抽签。既然杂役风这么想出风头，那就给那个丫头挑个最硬的对手。来看一看，瞧一瞧了啊！御兽门真传楚萧夺冠热门，赔率1赔1.5，稳赚不赔的买卖。体修风的大力金刚也报名了，这可是今年的黑马。罗万维，那个号称人形工程锤的金刚体修打凡人，这根本就是虐杀呀！罗万辉，这名字听起来挺沉的，希望能扛揍一点。毕竟我最近力气好像又变大了。那丫头没什么本事，全靠这只狗有些怪力。这是散灵软骨散，只要吃一口，哪怕是金丹期妖兽，明天也得趴在地上吐白沫。果然是只蠢狗。是啊，你这蠢狗！大黄，你大半夜不睡觉吧唧嘴干什么？又偷吃屎壳郎啦？谢谢啊，给我们家狗送夜宵。你是楚萧师兄派来的人吧？我就知道，虽然他嘴巴毒，但人还怪好的嘞。做好事不留名，城里人素质就是高。可惜跑太快了，本来还想送他2根黄瓜当回礼呢。吃太急了吧？是不是撑着了？行，这就给你打水去，喝完赶紧睡，明天还要早起去赛场占座呢。确认吃下去了。属下亲眼所见，那传骨散药效极烈，属下撤离时已经听到那狗肚子里有异响，显然是肠穿肚烂的前兆。好，没了那只怪狗，江聂那个村姑就是个只会挥锄头的废物。罗万坤那边安排好了吗？罗师兄已经收了您的那瓶暴雪丹，答应明天一开场就下死手，绝不给那丫头投降的机会。投降？我要废了他的手脚，把他做成我在杂役风的人质，明天必死无疑。大黄啊大黄，你也太不挑食了。昨晚那个好心人送的包子虽然闻着香，但这年头食品安全是个大问题，万一肉不新鲜怎么办？来吧，这是我特意煮的消食水，喝了败败火。排完毒果然精神多了，毛都顺了。看来那包子还是有点营养的，就是添加剂多了点。换上。这是给我的，二师姐你想的真周到。我也觉得穿裙子不方便，这是给你比赛穿的。万一打架的时候踩到裙角摔了多丢人。这料子好结实，以后下地干活也不怕被树枝刮破了。150。四师兄，你还在算啊？咱们什么时候出发？再晚就没好位置了。小师妹，师兄的棺材本、杂役风的地契，甚至连师傅那把唐椅的带药费，全压在你身上了。要是输了，咱们全峰就只能去山下要饭了。这么严重？那我压力有点大啊。不许有压力，这是招财红，记住了，上台别客气，哪怕是用牙咬，也得给我赢下来。放心吧，师兄，为了咱们的伙食费，大黄，走，我们去赚第1桶金。时间快到了，那只狗估计已经硬了。江的那丫头现在应该正哭着找铲子埋尸体呢，不知道她还有没胆量来弃权。少主英明！来了，杂役风的人来了！这就是那个要挑战全宗的杂役风，他们是不是连御风符都买不起？御风符1张要2块灵石，从杂役风走到这里也就半个时辰，还要走2步，怎么了？宗主，这杂役风也太不像话了，要不要让人把他们那些农具收起来？收什么收？你看那把是做饭的家伙吗？那是生火。你看那竹筐装的是水吗？天天看那帮小兔崽子飞来飞去装高人，我都看腻了。这多好，接地气，这才有活人的味儿。小师妹快坐，
刚才走了那么远，累坏了吧？要不要喝水？要不要师兄给你捏捏腿？不用，这点路算什么？我平时挑粪都比这走得远。大比正式开始，第1轮淘汰赛第1场，杂役风江诺对战金刚风雷铁臂。小师妹，输了不要紧，姿势要帅，千万别把脸打肿了，还得留着见人呢。小丫头，你是走错地方了吧？这里是擂台，不是菜市场。我知道，我是来赚钱，哦不，比赛的。就凭你，我看你是杂役风推出来送死的吧？赶紧下去，我不打女人，尤其是种地的。雷师兄真是有风度，就是跟个种地的动手，赢了也不光彩。这身皮肉看着就结实耐磨，后山那块黑杠岩地早就想开垦种点萝卜了，可惜那石头太硬，连锄头都有点磕。要是能用这撞碎，没事，我很抗造的，你尽管来，不用客气。这可是连2阶飞剑都看不动的防御啊！雷铁臂这身横练功夫，就算是筑基初期的修士，不用法宝也很难破防。那个江诺死定了。准备好了吗？别怪我没提醒你。打架的时候，油伯伯打铁的时候也会变得通红发亮，那时候油伯伯就会变得特别硬，连禁区里的空间裂缝都拿手捏合起来。这大个子虽然光没有油伯伯亮，但这层皮真的很硬吗？不会一碰就碎吧？完了！这哪是比赛？雷铁臂这一撞，就算是同阶体修也要断几根肋骨，何况是一个毫无灵力护体的农家丫头。那只狗没了主人，正好抓回去慢慢调教。这虫子壳还挺硬。这压根不是什么体修高手，而是一只不知死活的大号硬壳甲虫。这是哪来的金龟子？这种虫子最烦人，赶都赶不走，非得给它一巴掌才老实。去，别按着我，脏死！那个，我是不是用力太大了？刚才有只虫子撞我，我想把它赶开来着。赢了，屠杀！那是纯粹的力量，纯粹到不讲道理，直接侮辱噬了金刚风的所有防御手段。这怎么可能是一个毫无灵力的废柴做得到的？一巴掌，就一巴掌把雷铁臂拍墙里了，这不可能！雷铁臂可是体修啊，一定是演的。假赛，这绝对是假赛！金刚风怎么可能输给一个种地的？对，演场，一定是雷铁臂收了黑钱，故意配合咱演戏。他们在喊啥？什么是假赛？退钱！演场假赛！他们这是没看够？要不我再把它抠出来拍一次？慢着！本座也怀疑此战有猫腻。江诺，本座怀疑你使用了某种违禁的爆发丹药，立刻把他带回戒律堂，搜身彻查。堂主英明，查他，把这作弊的农女赶出去。大比期间，除了裁判，谁准许你戒律堂直接拿人的？宗主，此女胜得太过蹊跷，若不查明，难以服众。蹊跷？那一击没有任何灵力波动，纯粹是力气大。怎么，我逍遥宗什么时候规定力气大也是违规了？可是退下！谁再敢扰乱赛场秩序，直接扔去后山喂妖兽。既然你要护着他，那就别怪我在规则之内玩死他。大家说的对啊，这就是假赛。我小师妹就是个种地的，哪有这本事？既然大家都看穿了这是演戏，那下一场肯定演不下去了。下一场的对手可是剑修，人家傲高的很，绝对不会配合。这是一个发财的机会呀！趁着赔率还没变，赶紧买江诺下一场输，把刚才亏的钱成倍赚回来。下一场只要对方不放水，这村姑必死无疑。有点意思，明明赢了比赛，却利用信任危机反向收割资金池。这杂役风的账房是个懂人心的高手。去，跟着那笔大资金，那个叫江诺的，可能真有点东西。吓死我了！没事的，小师妹，宗主发话了，没人敢动你。不是，我是怕把那个人给拍死了，那得赔多少钱啊？咱们风还没还清罚款呢。放心，顶多就是全身骨头碎了一半，养个3、5年就能下地了。那就好，只要不赔钱，咋样都行。哎呀妈，看他怎么演！
云，那个号称炼气期制空拳的剑修，这家伙打架从来不落地，一上场就飞到30米高空放风筝。力气大是吧？近战无敌是吧？这一次，我看你那双泥腿子能不能登上天去抓人。飞云峰是那种像麻雀一样飞来飞去的，那确实有点麻烦，锄头够不着啊。哎，二师姐，你那个纳鞋底的线团带了吗？第2轮第3场，杂役峰江诺对战飞云峰赵凌风。杂役峰的师妹，我劝你直接认输。我的剑不长眼，若是划花了师妹的脸，不下来吗？这也没梯子，我够不着你啊！下来，修仙者交手各凭本事。你若是够不着，那便只能怪你自己没本事飞上来。可是咱们这是比武，你飞那么高，我也不能拿石头砸你吧？万一砸坏了还得赔。流云剑雨，说。这就是战术压制，在炼气期根本没有几个体修能应对这种来自空中的远程打击。这怎么跟那次在禁区里捅了马蜂窝一样，密密麻麻的，看着就烦人。还带拐弯的，那是二师姐昨天刚刚补好的，还特意绣了一朵漂亮的小云在，你陪我补掉。糟了，这赵凌风太鸡贼了，卡死了攻击距离。小师妹那把锄头再厉，看不到人也没用啊！就像是树顶上的柿子，明明就在那儿挂着，可就是够不着。而且这柿子还成精了，不停地往下面吐核打人。这鸟飞得太高了，得用弹弓。不能再这么跑了，费鞋。而且这衣服可是二师姐一针一线缝出来的，要是弄得破破烂回去，二师姐肯定又要冷着脸好几天不说话。他已经连续跑了1炷香的时间，体力肯定已经到了极限，而我只消耗了3成灵力，胜负已定。巨剑术，赵师兄动真格的了！结束了，这一剑下去，那江诺就算不死，也得断几根骨头。这就是挑衅戒律堂的下场。都这时候了，还在翻东西？在绝对的高度优势下，他能翻出什么浪花？除非他能长出翅膀飞上来。这是什么毛线球？他是打算给赵师哥织毛衣求饶吗？喂，上面那个，你飞那么高，不冷吗？那不是普通的线，那是文之的天衣无缝线。下来聊聊吧。结束了，这一击汇聚我8成灵力，就算同解体修，也要被砸成肉泥。疯了吧？拿锄头硬汉灵力巨剑！什么？起！中了，给我下来吧你！这怎么可能？把飞剑拽下来了，那是2品灵气啊！那根红线居然没断！起，剑起！起什么起？趴着吧。你这鸟飞的是不高，但这爪子不太行啊，这铁片有点软，还没我家的菜刀硬。这就晕了。二师姐的线真好用，回头得多要点，这比弹弓准多了。杂役峰江诺胜。四师兄，记得把这陶片赔偿算一下，是他先拿剑扎我衣服的。赔，必须赔，这叫精神损失费，这就是我们杂役峰的实力。什么飞天遁地，只要有线，统统给你拽下来。好一个杂役峰，刚才那股诡异法则波动，掰得好，掰得妙啊！一手独手掰飞剑，直接把赔率打崩了。商盟哭着封盘，咱们地气压住翻了至少10倍。四师哥，那这算工伤不？刚才那铁片挺硬，把我指甲都崩了个小白点儿。算，必须算，回去给你买最好的护手霜。飞剑的赎金不拿出1万灵石门都没有。别叫，客气点。哟，丹顶阁黄执事，想买飞剑残片，得去隔壁商盟排队。我不找你，
我找他。找我？买菜吗？今天的菜卖完了。明人不说暗话，阁主惜才派我给你指条明路。啥路？铺柏油那种？别装傻！现在退赛交出那个东西，丹顶阁收你为内门弟子，去药田当管事，每月50下品灵石。50灵石，打发叫花子呢。退赛还要拿冠军奖金呢。还有，你要我交出啥东西？毫无灵根凡人怎有那种怪力？你肯定服用上古禁药，或有增强肉身秘方。明白了，这是推销假药加诈骗。村里常有江湖郎中这么干。我有病，我看你有病吧？不买，慢走不送。这枚洗髓丹价值连城，交出秘方，这就是你的。什么味儿啊？馊了吧？就这你也敢拿出来骗人？馊了，这是2品灵丹，有价无市。切，还没我灵石香。这是赤血龙参，至少万年火候。什么参？这就是个萝卜，稍微有点辣。给你一根，赶紧走，别耽误我吃饭。这种神物也是你配吃的，拿来吧你！松口，松口，我的手！想抢老子口粮，活腻歪了！哎呀，大黄，别乱吃脏东西，快吐出来！这人好多天没洗澡了，吃了拉肚子。丹顶阁执事公然闯入休息区，抢夺选手午饭，还动手伤人，这画面送戒具堂，丹顶阁脸还要不要了？你想怎么样？精神损失费、误工费、大黄一瓢窑费，一共3000灵石，不过分吧？你抢钱啊？那就5000，或者现在公放留影期。真是的，造作良食。小师妹，咱们被盯上了，以后这种零食别在外人面前吃。哦，是因为他们没见过世面，容易馋哭吗？你说什么？江诺手里有1筐万年血参，还当零食吃？千真万确，阁主，属下亲眼所见，那只是冰山一角，筐里还有更恐怖的灵草。真正的天才地宝，他肯定知道上古种植秘师。大比之后，我要他连人带筐全吐出来。通知御守门楚萧，下一场对江诺不许留手，废了他。丹顶阁免费提供3年灵兽丹。哎呦，楚大少，上一场没输够，这次来送决赛门票钱。江诺，别赢2把就得意，之前对手都是废物，下一场你会知道什么叫真正的绝望。你这是请了送葬队？介绍一下，这是你半决赛对手，幻魔魔。原来是同行，小姑娘，你的灵魂味道很特别。恐惧吧，颤抖吧，这就是你的归宿。哇，这味儿够正的，这么大排面，谁家过年杀猪呢？杀这么多？杀猪？对啊，你看那蹄头多肥，还有血肠，没灌好就漏了，怪可惜的。大个子，这些肉卖不卖？我给师兄带回去灌香肠。幻术之际，心底恐惧。这女人把尸山血海当杀猪宴，她内心充满杀戮渴望。给我开！神魔进去本源，世界枯萎真相。哎，怎么没了？我还没问价呢，你怎么吐血了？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万无一失吗？快走，他不是人，这货我不接了，钱退给你，没了解。四师兄，城里人都这么奇怪吗？来变个戏法也不要赏钱。楚少，别走啊！你的外援身体不太好，要不要买点我们的神药补补？小师妹，你刚才看到什么？好多猪肉。二师姐，等咱们拿到奖金，我们也杀头猪吧。我想吃杀猪菜了。你到底怎么回事？刚才为什么停手？楚少，听我一句劝，别惹他。为什么？我试图进入他内心，制造恐惧，根本进不去，那里什么都没有。他
他的精神世界是一片深渊。火小了，再涂点，这肉老了就柴了。杂役风的，这里是比赛重地，严禁烟火，立刻把锅撤了。小师妹还没吃早饭，打架耗体力，不吃饱怎么行？这是理由吗？再不撤，我就按扰乱赛场秩序论处，取消你们的。怎么，比赛规则里哪一条写了不许给自家徒弟做早饭？没规定，只要不把锅扔上擂台，就算战术补件。对，战术补件。趁热吃，这只鸭子是昨晚在后山抓的，肉质紧实，应该是练过腿脚的。真香！大师兄手艺越来越好了，比俺村李大娘做的还好吃。慢点吃，别噎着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活。都在这种时候了，他们竟然还有心情吃饭！你给我听着，今天要是赶不上台，我就把你私通魔修的事情捅出去，让正道盟追杀你到天涯海角。我尽力。半决赛第一场，杂役风江诺对战散修幻天魔，请双方选手登台。师兄师姐，我去干活了。完了，那个吃人的怪物，他吃饱了。森罗万象，开！天哪，是幻心魔的成名绝技森罗炼狱，这幻术太逼真了，连热浪都感觉得到。只要进了这片炼狱，哪怕是大成期修士也会心神失守。嚯，这城里的戏法确实有点东西，做的跟真的似的。我就说嘛，要是真火，那裁判早拎水桶上来救火了，吓唬小孩呢。这就跟村里过年喷火变脸的杂帅艺人差不多，只是道具更高级，效果更好。喂，对面的，别在那儿放烟了，呛鼻子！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无效？万鬼失信！走开，走开，别挡道！怎么停了？演完了？就这？那是地狱火海，那是索命恶鬼，你怎么可能不害怕？你到底是不是人呀？行了，别嚎了，怪吵的。既然你不肯自己下去，那我就送你一程。毕竟我也赶时间，回去还要给大黄喂饭。半决赛第二场，胜者杂役风江诺。这丫头真是半点亏都不吃。赚了赚了！刚才那一拳打得好，这一拳把赔率彻底打崩了。明日5时总决赛，杂役风江诺对战御兽门楚萧。滚！都给我滚！这就是你们御兽门精心培养的首席真传？就是你，谁让你进来的？如果你明天不想变成全宗门的笑话，最好把手放下。废物！你知道外面的赔率变成什么样了吗？那个杂役风的账房正在满世界收钱，而我们御兽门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师傅，那女人太邪门了，我……这是老祖闭关前留下的分神符，里面封印着老祖的一道元婴期神念威压。拿着它，明天上台，我不只要你赢，我要你把那个女人碾成肉泥。是，弟子定不辱命。至于这位，虽然手段有些特殊，但为了万无一失，你自己看着办。老祖的分神符只能保你压制他，但杀不了他。那女人的肉身有古怪，你想赢彻底，就得让你的灵兽彻底进化。
这是什么？枯手印，种下此印，你的紫瞳云息会在1刻钟内返祖为上古凶兽血瞳魔尸。代价是这一战后，他会彻底废掉，甚至枯死。舍不得，想想明天输了之后，你会怎么被世人嘲笑？给我。别怪我，要怪就怪那个女人。这颗兽血沸腾丹是你人兽合一，再加上老祖符箓，别说是个怪物，就算是金丹修士来了，也得被你撕碎。江诺，明天我会把你一块块喂给他吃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小师妹，咱这把不仅把罚款平了，还能给咱们风铺个金地砖。小师妹明天要打决赛，这顿晚饭必须得吃好。我刚去后山抓了只看着挺肥的穿山甲，正好给师妹补补力气。这料子还是不抗造，希望缝的3000根索隆丝能多撑一会儿。要是擂台塌了怎么办？我是不是该连夜去做个备用擂台塞进储物袋里？这锄头是上古神器碎片，平时用来刨地都嫌大材小用，现在居然被主人这么认真的磨，明天那个倒霉蛋怕是要惨。小师妹，再磨就秃了，明天那个楚萧肯定有什么阴招，要是打不过咱就认输，反正钱已经赚够了。这块地里长了害虫，明天要把地好好翻一遍，把虫子埋深点，正好当肥料。阁主，这东西真的值得您半夜亲自过目，不过是一节回春草的根基罢了，虽然年份足了些，但市面上也不算稀好。回春草，这若是回春草，那我丹顶阁满山的灵药就全是野草了。你闻闻，超越品阶，这是本源。这节根基里残留的生机，比我那炉练了3年的9转延寿丹还要浓郁。那个江诺根本不是什么天生神力，他是个不懂行的败家子。这种神物，他竟然拿来喂狗，甚至连狗都不吃。传我令下去，立刻去查清杂役峰所有的进货渠道，尤其是水源、领土、肥料以及种子的来源。是。大比一结束，立刻切断杂役峰所有的灵肥供应。另外，通知负责水利的外门执事，就说丹顶瓯炼丹需要大量净水，把通往杂役峰的那条灵溪给我截断。去办吧，把网张开，别让鱼跑了。小丫头，你那把锄头或许能挖穿擂台，但你能挖穿这笼罩整个修真界的利益大网吗？早啊，小师妹。早，大伙走啦！出发！我以为你会吓得不敢来。听说赢了有5万灵石，我为什么不来？而且这地怎么感觉比之前硬了？兽血沸腾丹，那是御兽门的金药，楚萧疯了吗？比赛继续，恭请老祖显圣！御兽门这是作弊，这是请家长代打，裁判你瞎了吗？不是单挑吗？怎么还能带爷爷上场的？无知小儿，见本座法身，为何不跪？你是谁啊？我为什么要跪？你给丫5个钱吗？牙尖嘴利，既然你不跪，那便碎了吧！死！这么大阵仗，这地基怕是要被你踩坏了。这地基打得也太差了，种地的人最讲究下盘要稳，既然站不稳，
那就把土翻一翻，踩实了再说。给我开！勾住地脉节点，起！什么？这不可能！这是什么法器？土质酥松了，这下踩着踏实多了。喂，还打吗？他好像动不了了，这应该不算我破坏公物吧？是他先变那么大个光手吓唬我的。我属于那个词叫什么来着？对，紧急一血。我看他也不像能爬起来再打的样子，是不是可以判了？本届宗门大比决赛胜者，杂役风江诺。赢了，奖金的什么手法？给限零食还是银票？我不收欠条啊！且慢，江诺，你恶意破坏大比场地，不仅要取消成绩，还要赔偿所有损失。这台子自己不结实，关我什么事？我就轻轻刨了一下，我没做错。轻轻刨一下，你知不知道这擂台下方连着地脉阵眼？你这是在挖宗门的根。那也是他埋得太浅。再说了，刚才那家伙变那么大个手拍我，我不挖坑躲躲，难道到站着让他拍？强词夺理！这一笔守家费至少3万上品灵石，这笔钱就从你的奖金里扣，剩下的由杂役风补齐。沈副堂主，账可不能这么算。因选手实力超出擂台承载上链导致损毁，属于主办方设施维护不当，是质量问题。你说这是质量问题？这可是千年玄铁！千年玄铁怎么了？我家小师妹天生神力，你们既然允许她参赛，就要做好擂台被打烂的准备。还没完呢！刚才擂台崩塌的时候，我家小师妹受到了极大的惊吓，我要代表杂役风向大比组委会索赔，打个折也得赔我们要5000上品灵石吧。快把圣主挖出来！圣主！起！不打了，不打了，土，好黑，我要发芽了，我要开花了。不好，少主道心崩了，神魂受损严重。沈之贵，这也算正常切磋？此女手段残忍，毁我少主道心，必须严惩。哎呦，这时候想起规则了。刚才他吃禁药，请老祖分身附体以大欺小的时候，你们怎么不喊停？要不是我家小师妹反应快，现在躺在那里的就是他了。要是你们觉得不服，咱们可以去请宗主评评理。好一个杂役风，这笔账我们记下了。走。别走啊！修台子的钱到底谁出啊？别想赖账啊！这是我们的奖金收款账号，还有刚才的赌盘分红，一个子儿都不能少。半个时辰内不到账，我就带着全峰去戒律堂门口上吊。赢啦！原本以为只是个力气大点的怪胎，没想到竟然是一座活着的神药库。大比一结束，立刻切断供应。既然他这么会种地，没有水和肥，那种出来的神药最后到底姓什么？本座宣布，颁奖奖礼现在开始。哎呀，这台子拆得真彻底，这一锄正好切在地脉的郁结点上，顺带帮地脉通了气，妙啊，真妙！台子坏了是质量问题，不能让我们赔钱。放心，本座不仅不让你赔，还要重重赏你。这是逍遥令，见令如见宗主，拿着它，除了禁地，宗门上下你可以横着走。
铜的，也不是纯金啊。宗主大叔，这玩意儿能抓线吗？有趣。沈卓越那个酒鬼到底是从哪儿把你捡回来的？孩子，你拿着，钱我也给你。来人，传本座法旨，封此前欠戒律堂的所有债务，另赐上品灵石1万，作为特殊人才引进费。谢谢宗主大叔，以后宗门要是还有这种拆迁开荒的活，尽管找我。好说好说，以后宗门开荒就靠你了。恭喜江道友夺冠，鄙人陪酒算。九州商盟驻南荒分会执事，你怎么来了？这次大笔的盘口是我们杂役峰自己坐庄，跟你们商盟没关系，别想来分一杯羹。商盟不缺那点赌资，我们缺的是江道友这样的人才，能一锄头挖断地脉，这种神力，在某些特殊遗迹的开发中价值连城。遗迹开发是去挖矿吗？可以这么理解。商盟愿意出高价聘请江道友作为特约顾问，这是5000上品灵石的定金，只买江道友一个承诺，若日后商盟有无法开启的硬土，还请江道友出手松一松。发财了，这就是有钱人的感觉吗？1万上品灵石的奖金，加上陪酒算的5000定金，还有4师兄赌盘的分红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把欠债还了，还能剩下一大半。我要买最好的种子，还要给大黄买能自动蓄满的狗盆，给小红买个纯金的鸡窝。这点石头还不够他恢复本体后塞牙缝的。15000上品灵石，扣除报名费、买通赌坊伙计的茶水费、修缮费、trợ教费、江山损失费。四师兄，你要是再敢编出一个名目来扣我的钱，我就把你种到后山去。明年这个时候还能长出2个你。师妹，这叫财务规划。咱杂役峰穷了这么多年，不得存点过冬粮？上一回你说存过冬粮，结果把自己存进赌坊里被人扣下，还是大师兄拿菜刀去把你赎回来的。那次赌坊老板挺客气，说要是晚去一步就要把老四切片涮肉了，可惜那种肉太酸，我不做。先说正事，这1万灵石里5000拿去还了戒律堂和外面那些吸血鬼的债，咱们杂役峰的地契赎回来了，剩下的5000，这回真是托小师妹妹的福，咱们一人分1000，剩下的充公修缮风头，没意见吧？这就是我在修真界的家人，一群身怀绝技却穷得叮当响的怪胎。明天一早，咱们进城消费。这锅气，这导热性，以后做饭再也不用担心锅底漏了。锋利度不错，以后缝嘴更方便了。怎么样，喜欢吗？这可是我找城里最好的金匠打的，足足花了我500灵石。掌柜的说这叫至尊帝王盆。我堂堂吞天豪，上古凶兽，现在居然要用这种俗不可易的金属容器吃饭，这要是传出去，他在凶兽圈子里还怎么混？嫌不够大？等咱们更有钱了，我给你换个浴缸那么大的，让你躺进去吃。去，那是大黄的，你的窝在树上，我也给你铺了一层金箔，别不知足。师傅，喝一杯。别高兴得太早。丹顶阁那个邱老头，你们这次赢了他下注的人，又漏了财。他那种人记仇的好。怕什么？咱们现在有宗主撑腰，还有小师妹这把锄头，谁敢来咱们就挖谁。就是，咱们杂役峰现在也是庄前有资产的大户人家了。明刀明枪的擂台战好打，但那种看不见血的软刀子才是最杀人的。怎么回事？三师兄，你昨天没浇水吗？浇了，我还特意开了云水渠的闸门，放了足足2个时辰的水。空气里没有水汽，反而有一股淡淡的、令人不舒服的丹药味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土掩不了，因为水没了。没水？小师妹，快来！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丹顶阁的人打上门了？正好，我正要去找他们要水。要什么水？是要发财了！全是人，山门都被堵死了。想学种地的？谁？自从昨天你那一锄头把楚萧种进地里，咱们杂役峰火了。现在外面全是哭着喊着要拜入杂役峰学除法的人。我刚才数了一会就能收这个数。
送上门的钱也不是不能先赚一赚，毕竟有了钱才能买更好的水。走，去看看。江师姐，请收下我吧！我从小就力气大，能扛500斤灵米。江师姐，我想学那一招倒种楚香，只要能让我学那一锄头的风采，我愿意交出1半身家。你们要是想学种地，我可以教；但要是想学打架，那你们找错地方了。听听，这就是大师的风范，大道至简。江师姐这是在考验我们的悟性啊！师妹，你就随便露2手，把他们镇住，然后把钱收了，这比种地来钱快。唉，行吧，那我就演示一下入门的基本功。种地第一步得有力气，你拿起来挥2下试试。这怎么可能？这必定是万金神铁打造的重宝啊！你看，这就是个普通农具，你们连锄头都拿不动，怎么种地？回去吧，别在这儿浪费时间了。快，这是什么品级的灵田？天哪，随便拔一颗都够买下半个外门了！别乱看，想死吗？杂役峰现在有宗主盯着，咱们取样，要是敢动这些药草，谁也保不住你。动作快点，阁主吩咐了，别被那只狗发现了。大黄，死狗，跑哪儿去了？刚才那个土豪说看看咱们峰的镇山神兽，还带了1箱子极品肉干当见面礼，快过来，给你洗澡那个金盆我都搬出来了。快走，这地方太邪门了！那是狗吗？刚才那一瞬间，我觉得我在面对一头元婴期的妖王。这就是跟我混的待遇，只要好好种地，哪怕是条狗，我也能让它用金盆吃饭。这热闹像是虚假的泡沫，一戳就要破。阁主，这是无价之宝，传令下去，把所有能通跑往杂役峰的水路全部截断。另外，通知坊子里所有卖灵肥和灵水的商铺，谁敢卖给杂役峰1滴水，以后就别想从丹顶阁拿走1颗丹药。既然他有这么好的土，那就让他求着送给我。这也太娇气了，才断手半天就要死。这些神药被他用稀汤和高浓度灵气喂刁了嘴，就像是吃惯了山珍海味的人突然被断了粮，还要被扔进沙漠里暴晒。这种落差足以引起剧烈的应激反应。不行，得找管水的人问问。谁？杂役峰的水停了，怎么回事？哟，这不是江师妹吗？水停了，这事儿我知道，正准备派人通知你们呢。通知什么？天灾啊！最近南荒大旱，宗门上游的灵泉水位暴跌。为了保证主峰各位长老和真禅弟子的修炼用度，宗门决定开启供水必须优先应急于内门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儿。大家都要为了宗门大局着想嘛。哼，枯水期？那为什么那边的水流得哗哗的？那是御兽峰的灵兽要洗澡。再说了，人家御兽峰交了灵水加急费，你要是愿意交，我也能给你匀一点。多少钱？不多，每天5000灵石。5000？昨天楚萧那条灵兽车撞坏我的筐，才赔了500。嫌贵就别用，江师妹，我看你也赚了不少钱，不会这点都舍不得吧？行，既然是天灾，作为种地的人，我有个习惯，遇见旱情，我得亲自去水源头看看，万一是有什么石头堵住了呢？我这锄头最擅长疏通管道。快通知丹顶阁，那个疯女人往上游去了。什么天灾，什么枯水期？刚才在水利司，分明闻到了空气中那股浓郁的水灵气，正源源不断的被某种阵法强行抽走，方向正是那，这是不想让我种地呀。我听四师弟说水断了，就知道你会来这儿。上游有阵法封锁，你一个人进不去，我带了破阵的工具。师兄，这次可能有点麻烦。那个姓赵的说这是丹顶阁的地盘。丹顶阁又如何？只要是土木结构，就没有我拆不了的墙。就算是丹顶阁的墙挡了咱们的水，那也是违章建筑。好一个枯水期！师兄，开工！这墙我不喜欢。这是穿山甲3号，这个阵法的结构强度很高，但有个致命弱点在离地3尺的阵眼上，只要用高频震动切断灵力回路，3息之内就能开个门。师兄，你只管拆，谁敢拦着，我就把它种进地里。投云下阵！这不是杂役峰的江师妹吗？还有顾师弟，怎么
不在你们那穷乡僻壤待着，跑到我们丹顶阁的地盘上来搞破坏？那个水路不通，我们来修修。哼，修水路，这是阁主亲自布下的巨灵截流阵，乃是宗门重地，你们未经允许擅自触碰，信不信我现在就叫执法队来治你们个图谋不轨的罪名？我是江诺，你们把水截断了，我的田干了。哦，原来是为了那点水啊，江师妹。我们这是合理征用。最近太上长老急需一批九转还魂丹冲击瓶颈，这可是宗门从含雅量的水灵气所材。怎么，江师妹觉得你1亩3分地里的野菜比太上长老的丹药还重要？你们炼丹要水，难道我就不用喝水吃饭？这叫什么道理？在逍遥宗，资源永远向有价值的人倾斜。你的那些破草烂叶子，枯死也就枯死了，正好腾出地方来，让我们丹顶阁扩建药源。废话真多，既然你不开闸，那我就自己开。这可是连接着宗门护山大阵警报系统的，到时候沈直归副堂主一来，我看你有几个脑袋够砍。师妹，他没撒谎，一旦暴力破阵，不仅触发全宗警报，还会瞬间记录下攻击者的灵力波动作为铁证。这是碰瓷阵。上次为了那个破擂台，四师兄差点把裤衩都赔进去。好不容易赚回来的家底，不能再因为这种烂事折进去。师弟眼力不错嘛，还能看出这其中的门道。既然知道厉害，还不快滚！别挡着我们药道的灵气流通。这水，你们用得完吗？用不完又怎样？多余的用来洗地、浇花，哪怕是蒸发了听个响，那是我们丹顶阁的事儿。懂了，师兄，收东西，我们走。啊，就这么走了？走，人家说了这是规矩，那咱们就守规矩。既然这里的路不通，那就换条路。慢走不送。对了，回去记得给你的野草吃，别到时候烂在地里发臭了。师妹，田里的药草最多还能撑2天。谁说不管了？师兄，你刚才说那个阵法是截取上游的水，对吧？对，它是直接卡在灵河的主脉上，设了一个单向阀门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我有本事搞到水不经过他们那个阀门，他们就管不着，对不对？理论上是这样，但是除了天降甘霖，哪还有无主的水？四师兄说过，这个世界上只要灵石给够，就没有买不到的东西。我就不信这偌大个修真界，连口水都要看他丹顶阁的脸色。对了，师兄，把你那个钻头留着，等我把水买回来了，咱们可能得在地下挖条新管道。既然地上不让走，那咱们就走地下。好嘞。师妹，把心放肚子里，这一片坊市的掌柜我都收，只要灵石到位，我让他们把这辈子的洗澡水都给你省下来。师兄，我们要买很多，起码得够浇透300地。老赵，来大生意了。哟，这不是财神爷钱四爷吗？什么风把您吹来了？我要买灵源真水，有多少要多少，还有腐殖灵土，要是有1阶以上的妖兽粪便发酵的更好，全包了。哎呦，钱四爷真是不巧，但这水和土本店今日缺货。缺货？老赵，咱们也是老交情了。昨儿我还看见你仓库里运进几10桶灵水，怎么今天就缺货了？那是客人预定的。我出双倍，真不行，3倍。老赵，做生意讲究个信字，这么多货你说没就没，是把我当傻子哄。四爷，不是我不卖，是上面发话了，谁要是敢卖给杂役峰1滴水1把土，以后的丹药份额全部取消。四师兄，要不别动粗，这是生意场上的仗，动粗你就输了。我就不信，这偌大个坊市，全是软骨头。哎呀，手滑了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钱道友。宁可到了听个响，也不能坏了规矩，不是？师妹，这是坊市，有执法队巡逻，不能动手。好，好得很。秋影这老东西够狠，这是要把我们的根给刨了。四师兄，走吧。去哪儿？去黑市？我就不信黑市他也管得着。不用了，来不及了。我能感应到田里那些植物的生命力正在流逝。邱阁主这招釜底抽薪是高明，那杂役峰就是一群没见过世面的土包子，以为有点蛮力就能在宗门立足，殊不知
这修真界终究是资源说了算。那个江诺不是能种地吗？不是能拿冠军吗？我倒要看看，没有水，没有肥，他拿什么种？等他那满山的灵芝枯死，到时候求着我收留。那还得主英明。如果是普通庄稼，缺水3-5天也没事。但这可是从禁区带出来的神种，他们对能量的消耗是恐怖的。一旦断了供给，他们自身的强大能量就会反噬，将自己活活烧死。丫头，这些东西被你养刁了。以前在禁区那是没办法，现在吃惯了细仓，断供3天，神仙难救。3天时间，连去外地调货都来不及。丹顶阁阁主有令，念在同门之情，不忍见灵物枯死。若杂役峰愿交出灵芝培育秘方，并由江诺立誓加入丹顶阁为奴100年，丹顶阁愿立刻开闸放水，并提供顶级灵肥。这就是他们的目的。江师妹，我劝你识相点。阁主说了，只要你签了这份灵芝归属契，不仅供水恢复，还能让你破格进入丹顶阁内门做个制药条子，这可是别人求都求不来的福分。丹顶阁外门执事钱不双听令，奉丹顶阁之命，特来传达阁主之令。是药童子，说的好听，其实就是没有人身自由的高级农奴。哎呀，这位师兄，买卖不成仁义在嘛？这契约条款是不是太苛刻了点？要不咱们坐下来谈谈分成？哼，谈什么谈？看看这些灵芝，再过2个时辰，要是没水没肥，他们就彻底废了。到时候你们杂役峰不仅要背上损毁宗门资产的罪名，还得赔得倾家荡产。江诺，最后问你一遍，签还是不签？四师兄，算一下，把他打出去要赔多少医药费？按宗门规矩，私闯私宅被打残那是活该。不过考虑到他是传令使，打断一条大概罚50令使，没事，师兄出得起。你们敢！我去告诉邱鹤林，杂役峰的东西宁可烂在地里喂猪，也不会给他一片叶子。好的很，你们等着，我要让你们跪着求我。赶走了苍蝇，但问题并没有解决，而且似乎更严重了。我的千年铁木！这是什么情况？他们在吃人？是饿了。丫头，你在禁区是怎么喂他们的？就以那边的河水浇，有时候大黄抓回来的妖兽流了血，也顺便埋进去当肥料。那就对了，这些草木吃惯了那些蕴含狂暴本源的东西，现在你喂的是温腾的灵水灵肥，它们本来就有点消化不良，现在好了，连这点温腾饭都断了。这就好比一个绝世大千鬼突然断了烟土，他会发疯，会本能地掠夺周围一切生机来填补空缺。这哪里是种地，这是养了一群祖宗，连凤凰火都吃。那咱们这点灵力够他们吸几口的？大黄，去弄点水来。没用的，普通的反水灵水现在对他们来说就是白开水，3天最多3天。如果不给他们喂那种级别的东西，这片地会彻底变成死地，甚至会反噬把整个杂役峰吸成干尸。这就是他们的底气吗？就算不派人来打，光是这断供一招就能逼死我。师妹，要不咱们服个软？我看那契约里好像也没说不能赎身。不行，如果签了字，大黄会被抓去切片研究，小红会被拔毛做扇子，师兄们会被赶出宗门流落街头，而我会变成一个只会种地的傀儡。四师兄，你知道在老家遇到这种想抢我粮食的家伙，我们会怎么做吗？怎么做？把他手打断，让他知道疼。江诺，本座再给你最后跪领罪责，交出秘方，此后杂役峰一草一木，休想得到半滴灵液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刚才那一嗓子是爽了，估计连出门买个馒头都会被丹顶阁的人打断腿。小师妹骂的对，对有什么用？能当饭吃吗？看这些祖宗，咱们现在跪下去把邱鹤林的鞋底舔穿，远水也解不了近渴，这地没救了。也不一定，只要看起来是活的，那就是活的。
别动。活了，二师姐，牛！里面的东西是空的，我缝得住皮囊，缝不住命。二师姐别试了，师傅说了，他们是被我养刁了胃口，普通的灵气根本填不满。这是我压箱底的十全大补回魂汤，本来是打算等咱们谁快被打死的时候吊命用的，既然这草也是命，那就给它灌下去。大师兄，这汤是不是太补了？补才好，虚不受补那是庸医的说法，在我这儿，只要火候到了，石头都能给你炖化了吸收掉。我去，有毒！不是毒，是烧坏了。这帮祖宗吃惯了禁区那种纯粹的混沌本源，你这就好比给刚出生的婴儿喂烈酒，不烧死才怪。这可是我攒了3年的高阶兽。大黄，你干嘛？有用！大黄，好狗，再来点儿！这1亩地都靠你了。我虽然是神兽，但也不是水龙头啊。刚才那泡尿已经是他憋了1上午的存货了。得，熏晕过去了。行了，别折腾了。这些偏方也就只能吊着一口气，治标不治本。要想救活这满山的宝贝，还得找那种水。师傅是说老家那种？天地初开，清气上升，浊气下降。咱们杂役峰这地已经被妞厨改成了类似溪场的体质，又种了这些神物，普通的反水根本无法承载它们的生长，必须要用蕴含先天灵气，甚至是带有一丝混沌属性的真水。比如瑶池圣水，或者龙族祖地的化龙池水。师傅，你还不如让我们现在就把地卖了分家产。瑶池那是传说，龙族祖地咱们去那是送外卖。这里，这是万寿山脉的核心禁地，玉露黄泉瀑布，那是传说中6阶妖兽寒潭蛟的地盘，连金丹期长老都不敢轻易靠近。大黄，6阶能不能吃？那就东西，收拾今晚出发。等等，那是禁地啊！而且现在外面全是丹顶阁的眼线，还有戒律堂的巡逻队，咱们怎么出去？再说了，这一来一回至少3天，地里的庄稼等得起吗？地里有我。哎，小祖宗，庄稼等不起，我们也等不起。至于怎么出去，二师姐，你的线仿若一人，应该还能缝点别的吧？比如监控阵法的灵力流。缝嘴，我也很擅长。三师兄，你的机关屋不是有个前行模式吗？能不能变成一块石头？石头？那太低级了。给我半个时辰，我能把它伪装成一座移动的茅厕，不对，是一座假山，保证连神识都扫不出来。好，大师兄，带上你的锅，今晚要是抓到那条泥鳅，咱们现场做水煮鱼。出发！得令！我要把那口祖传的乾坤炖肉鼎带上。行了，别在这热血沸腾了，要滚赶紧滚，别耽误我睡觉。记得，要是回不来，就把欠条都带在身上，别留给师傅我还。三师兄，能不能把你那条大腿收一收？再挤下去，还没出宗门，我就要算工伤了。嘘，别吵。刚过去一队执法弟子，沈志贵那个变态，大半夜不就把巡逻频次加了3倍？应该不远了吧？按照村长爷爷的标，出了这个大门，往西走800里，看到2座长得像馒头的山，中间那条缝就是。小师妹，那不叫馒头山，那是双煞峰。还有那个红圈，你确定村长爷爷写的是冰镇西瓜？对啊，这几个字我认识，水凉瓜甜，必死。那是上古神文，那是万寿水文地道能冻裂元婴，里面住的那条寒潭蛟，可是咱们踪迹都要绕道走的狠角色。小红，你怕冷吗？你看，有暖气，不怕。这不是暖气的问题，只要有水就行。我不管它是胶还是泥鳅，只要它的洗澡水能救活地里的庄稼，我就敢去舀。那要是他不给呢？那就把它抓回来，给地松土。刚好咱家缺个浇水的长工。到了。按照规律，戒律堂的巡逻队还有半炷香时间会经过这里。二师姐，看你的了。只要是编织出来的东西，就有拆解的方法。快，我只能维持10息。前面就是万寿山脉的外围了，只要进了林子，宗门的监控阵法就失效了。但同样的，我们的命也不归宗门管了。怎么说？是大吉吉还是大凶？怪了，怎么怪？
卦象显示行大凶，按照常理，大凶之兆就是九死一生。那我们回去。但这枚钱居然立住了，意思是我们要么死无全尸，要么发一笔横财。这不就是说高风险高回报吗？做生意不都这样？不，小师妹，这卦象的意思是风险是我们的，回报可能是你。被发现了，是沈直圭的亲卫队。好。是杂役峰的人，追吗？前面是万寿山脉，这种深夜进去，就算是筑基期也活不过2个时辰。他们这是慌不择路，找死去了。没追上来吧？没追来，他们不敢进来的。这里已经是外围深处了，妖兽横行。这里很危险吗？当然危险，万寿山脉的妖兽都有极强的领地意识。大黄，别乱做标记，这会激怒领地主人的。这附近的妖兽怎么好像都搬家了？可能是嫌它味道大吧。你看，连妖兽都受不了这味道。行了，既然安全了，就把地图拿出来再确认一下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穿过这片野猪林，再翻过那座猴子山，就能看到那条河了。小师妹，那是铁背苍熊领地和狂暴魔猿峰，能不能稍微尊重一下那些霸主？哦，熊和猴子，熊掌好像挺补的，猴脑算了，那个太残忍，还是吃猴头菇吧。小师妹，咱们这次出来的成本核算我已经列好了，如果能顺手带点这种土特产回去，大概能覆盖掉那一锅大补汤的亏损。那就顺路抓点。有人在哪儿？后面，身上带着浓重的药味，不是戒律堂的人。你是说和那个想要我命的邱老头一样？丹顶阁，看来他们不仅想断我们的粮，还想要我们的命。几个人？3个，一直在顺着我们的痕迹追踪，距离不超过5里。跑是跑不掉了，他们既然敢追进来，肯定带了追踪气息的法宝。咱们身上这股火锅味儿，隔着10里地都能闻到。那怎么办？师兄，你们记得刚才3师兄说的那个铁背苍熊吗？记得啊，怎么了？既然他是这一片的霸主，那领地意识应该很强吧？如果有人在大半夜闯进他的卧室，还在他门口放鞭炮，你说他会怎么样？借刀杀人？不是请君入瓮。既然他们喜欢跟，那就带他们去见见这里的地头蛇。刚好我也想看看这熊皮能不能剥下来做件皮袄。冬天快到了，师傅那老寒腿怕冷。走吧，带路。这地方不错，风水好，适合埋人。小师妹，咱们离得是不是太近了？这可是5阶妖兽，相当于人类的金丹后期是元婴初期。他打个喷嚏我就得散架。怕什么？他睡得正香呢。而且我们又不进去，只是在这里做个剧目。村里的老人说过，抓野猪最好的办法就是在他避之路上设套。那是抓野猪，咱们身后追着的可是3个筑基期的杀手，手里还有法宝。你这根藤蔓，这藤蔓怎么有点像古籍里记载的困龙藤？这什么龙藤？这就是路边的野草，韧性稍微好点儿。以前大黄不听话乱跑，我就用这个绊他，一绊一个准。这玩意儿根本不是藤蔓，是上古神木的半身根须，一旦缠上，连空间法则都能锁死，越挣扎勒得越紧。好了，陷阱设好了，4师兄，算盘借我用一下。干嘛？做个诱饵。那些人是冲着钱和配方来的，如果不给他们点希望，他们怎么敢去招惹那头熊？这群杂役峰的废物倒是挺会躲，竟然找了个天然山洞当掩体。是，好像有点不对劲，这也太安静了，而且这股腥味。万寿山脉本来就是妖兽的地盘，有点很正常。他们慌不择路进了这里，正好成了瓮中之鳖。那几个废物里，只有那个厨子有点蛮力。那是钱不空的本命法宝，他们肯定就在洞里，连法宝都来不及收，说明已经是强弩之末了。好机会，直接动手，封住洞口，逼他们交出种植秘方。烈火掌，给我滚出来！什么东西？铁背苍熊，5阶妖兽，这里怎么会有这种怪物？啊！分头跑！该死的杂役峰，该死的江诺，竟然敢硬我！啊！什么鬼东西？
不，别走，放我下来！还挺好看。三师兄，那个方向是哪里？信号暴露我们的位置，而且那个方向正好卡在我们去瀑布的必经之路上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不解决掉接应的人，我们就没法去打水。不仅没法打水，很可能连骨头渣子都不剩。这信号级别很高，走快点！谁敢拦我浇地，我就把他种进土里当肥料。好，我们走，走。哼，这群废物！抓几个杂役，竟然用了血丹令！传令下去，启动绝户阵，哪怕把那片林子烧光，我也要那个女人的尸体和她脑子里的东西。是。是绝户毒烟，秋鹤林这是疯了，在万寿山脉放这种断子绝孙的毒，也不怕引来兽皇暴动。他不是疯，他是太有钱了。启动一次绝户阵，起码要烧掉3000上品灵石。有这钱直接给我，我把小师妹绑去丹顶宫都行啊。四师弟，你要是敢把我卖了，大黄就把你的账本全吃了。往那边走，那边是阵法灵力流动最薄弱的地方，也是最省钱，不对，最安全的路线。走。哼，想往生门跑，天真。雕虫小技。顾孙这木匠活做得越来越糙了，那个自爆符文画歪了，浪费了至少30%的威力。刚才那只是第一道防线，希望能拖住他们半炷香。我说小师妹，你这锄头到底是什么材质的？回头借我挂拍卖行鉴定一下，估价绝对能吓死人。这就是把普通的锄头村头王铁匠打的，还是残饭品，没怎么开刃，也就是够沉，砸核桃方便。跑得挺快啊，可惜此路不通。把东西交出来，留你们全尸。我说你们是强盗团伙吗？前面那波拦路抢劫的刚被熊大爷收拾了，你们又来，这年头做生意都这么卷了吗？无知小辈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，接阵！小师妹小心！这么好的林子都被你们熏坏了。什么法不法的？村里烧灶的时候柴火湿了就得这么吹，不然烟熏眼睛。这言出法随，还是风系神通？还要打劫吗？不打我走了啊，赶时间。到了，前面就是碧落黄泉瀑布。这就是你要找的水源，这水看着就有毒啊！这叫虫水，富含矿物质，浇地最好啦。跑啊！怎么不跑了？前面是绝地寒潭，后面是天罗地网。江诺，这次我看你往哪儿吹！谁说我要跑了？我只是来打桶水，顺便叫我家亲戚起床吃夜宵。这是5阶巅峰，这情报有误，快升空，拉开距离。孽畜休得猖狂！正好杀了这畜生去鲛珠，比抓那丫头更值钱。所有人听令，解困守阵。小师妹，你疯了！那是5阶蛟龙，现在正是狂暴状态，谁去谁死啊！快回来，我正在计算撤退路线。撤什么？水就在前面，打完就走。大晚上的，谁有空跟他们玩过家家？不知死活的东西，省得老夫动手了。去，一边玩去，别把水弄浑了。这里全是冰碴子，怎么喝？去弄点干净的来。这是幻术，那是寒潭蛟，他在干什么？给人倒水。谢了啊，长城。虽然长得丑了点，但这吐水的本事还行，比村口那条只会玩泥巴的强。别蹭脏。搞定，这水质不错，回去煮火锅肯定鲜。走吧。走。小师妹，这玩意儿你亲戚？什么亲戚？路过的。那里面有不死草发霉的味道。小师妹，别冲动。那洞里阴气森森，连寒潭蛟都不敢住进去，绝对是大凶之地。这蛟龙刚才给你倒水，那是他脑子抽筋，不代表这洞里没别的怪物啊！咱们见好就收，赶紧溜吧。
哪有什么怪物，就是一股霉味儿，估计是通风不好。寒潭蛟这种级别的妖兽守护在此，却不居住在洞内，只能说明一个问题：洞里的东西级别太高，连5阶妖兽都觉得自己不配染指。这是绝世重宝，不能让他进去！丹火焚天扇，给我轰开那畜生！这畜生竟然护主到这种地步！这是鬼面台，3阶毒草，碰到一点皮肤就会溃烂，小师妹小心！这地太滑了，也没人打扫一下。这是传说中的不死木，那是延寿果的原种。据古籍记载，凡人吃延寿百载，可增500年寿元。这东西在九州早就绝迹了，只有丹顶阁的禁地里供奉着半颗化石。这不就是咱们村口用来拴驴的那种烂木头吗？我还以为是什么宝贝。别动，神物有灵，直接上手摘会损耗药性的，得用玉盒，还得焚香沐浴。什么神物，都干成石头了，带回去种在厕所旁边吧，那里肥力足，看能不能救活。要是能长出来，这果子炖汤应该有点嚼劲。拿延寿果种厕所，还炖汤，这一颗果子放到外面拍卖行，能换下半个逍遥宗。大黄，住腿！那是神木，不可亵渎。石灵蚁，这树之所以枯死，是因为被虫蛀了。大黄的尿把虫子杀死了。这哪里是狗尿，这是神仙水啊！干得不错，这烂木头也没别的用，带回去给3师兄做个板凳吧。我看这木质挺硬，应该做不坏。用不死木做板凳，坐在上面修炼，恐怕猪都能飞升吧。行了，东西拿到了，水也打满了。那个老头还在外面吗？还在，而且好像在叫人。刚才我感应到几道传讯符的气息，估计丹顶阁的高手都在往这边看。叫人，正好，省得我一个个去找。走，回宗。既然他们不让我们好过，那咱们就回去给他们个大惊喜。传令下去，要集所有在附近的丹顶阁弟子，带上破阵雷珠。我就不信炸不平这个山头。可是长老，这里是万寿山脉核心，哪怕把这片山脉夷为平地，也不能让那个死丫头把东西带走。哟，这么多人啊！想要这个？给我抢！谁抢到赏灵石10万！给我上！大黄，看来咱们得坐快车回去了。送我们一程，这葫芦里的水分你一口。7天了，长老，里面一点动静都没有。看来那些不知道天高地厚的杂役，要么是逃了，要么是饿晕在里面了。方圆100里都被我封锁了，他们能逃到哪儿去？那几只畜生应该也饿得差不多了，正好抓回去炼百寿丹。传令，破阵！进去后先把那块地铲平，把那个叫江诺的给我绑了，我要审。他怎么追过来了？接阵，快接阵！这畜生来报仇了！他替后山等主人兑现承诺，主人难道是江诺？快快快，渴死我了！我的菜啊，我的苗啊！出门一趟把你们饿瘦了，这就开饭，这就开饭！没死，不仅没死，还坐着那条5阶蛟龙飞回来了，装神弄鬼。万寿山脉的水源都被我看守着，你那葫芦里装的怕不是尿吧？这是韩世涵最深处的地脉带灵乳，哪怕是元婴期修士都不敢轻易潜入潭底去取。你拿它来浇地？老头，你吵死了！怎么你也渴啦？想喝自己去后面排队，大黄还没喝呢。浪费，太浪费了！我费尽心机封锁水源，是为了逼死杂叶蜂，结果搞来了比宗门灵泉还要高级100倍的神水，而且是按吨批发的。江诺，你私闯禁地，盗取宗门资源，这寒潭水乃是万寿山脉共有之物，你私自开采，该当何罪？来人，把这些赃物抽样，这是丹顶阁的战略物资。赃物
我在村里种地的时候，去河边打水从来没人管，怎么进了城，连打桶水浇花要被扣帽子？这是我凭本事借来的水，那条长虫都同意了，你算老几？我看你是找死！连种出来的葱都能打人，这还是灵芝吗？乖，别跟这种没见过世面的人一般见识，好好长个儿，过2天拿你们蘸酱吃。老头儿，水我有的是，地我也种活了。你要是想打架，我这锄头正好还没松完土。你要是想没收，你得先问问我的庄稼答不答应。好得很，你别得意。有些东西不是你一个杂役弟子有命享用的。咱们走着瞧。吓死我了！这老东西要是真拼命，咱们还真不好办。拼命？他那身子骨太脆，不够大黄一口嚼的。行了，二师姐，你给这几颗果子缝个衣服，别让他们受潮。三师兄，赶紧做几个架子。这瓜藤长得太快，没地儿爬了。四师兄，算算账，这批菜长出来能卖多少钱？这回咱们杂役风不仅要吃饱，还得让那些想饿死我们的人求着我们要饭吃。师妹，水的问题解决了，但咱们面临一个更严峻的问题，没钱。怎么会没钱？大比赢的奖金呢？这次修缮机关屋的材料费，还要给那条蛟龙买过路费，不仅没剩，还倒欠伤亡3万灵石。而且邱鹤龄那个老东西太阴了，他发布了单道封杀令，他是想把货烂在咱们地里。他不让别人买，咱们就不能自己卖吗？谁敢？丹顶阁掌握着全宗的丹药供应，这招连做够。那就不卖给他们原材料。既然大家都怕没丹药吃，那咱们就卖能当丹药吃的菜呗。什么意思？这玩意儿，刚才我吃了一口，感觉比上次师傅给我的那颗回气丹劲儿大多了。只要我们的菜比他们的药好，还比他们的药便宜，你说那些人是选命还是选钱？但我们需要一个不怕丹顶阁的中间商，正好我的债主今天要来催债。钱师弟，听说你们得罪了丹顶阁，这3万灵石的债，我看是很难还上了。不如把这块地抵押给压盟商盟。裴老板是吧？尝尝，自家种的，没打农药。我看你脸色发青，眼底发黑，吃这个补补。江姑娘说笑了，裴某不吃就是不给面子，这可是好东西，我不骗人。这是刚才地里拔的啊，地里多的是，大黄都不爱吃这口味。钱师弟，江姑娘，咱们谈谈合作吧，这债不用还了，我入股。入股不行，咱们只谈代销，利润4、6开，你4我6。成交，但我有个条件，这种特产必须独家供应商盟。没问题，只要你能卖出去，别让他们烂地里就行。还有个事儿，丹顶阁不是断供吗？咱们也断。从今天起，杂役风的东西，丹顶阁的人不许买。疯了吧？这是公开叫板丹顶阁？杂役风能有什么好东西？还比丹药强10倍？我看这就是想钱想疯了，谁买谁傻子。各位师兄师姐，咱们丹顶阁新出的回春丹，那是邱长老亲自监制的，品质保证，别去买那些不干不净的野菜，吃坏了肚子是小，毁了道基是重。什么味儿？好香啊！我闻了一口，怎么感觉卡了3年的瓶颈松动了？我体内的暗伤竟然不疼了。这汤怎么卖？第1天开业，前10碗免费试吃。师兄，请。这是神药啊！比丹顶阁的1阶极品疗伤丹还要强，我要买10碗。好，我玩绝的。长老，现在怎么办？既然那是神药，那就说明那是妖物所化。传令下去，通知所有长老，明日随我去见宗主。我倒要看看，等我把他定性为勾结妖魔、祸乱宗门的异端，他种出来的，我要让他连根拔起，死无谁敢吃。宗主，您还要纵容那个妖女到什么杂役风售卖并未经丹道淬炼的妖植，不仅扰乱市场，更是拿全宗弟子的性命开玩笑。那些东西未经火炼单独内蕴，现在看着有效，日后必成大患。